好散仔，你做咩义工帮人买嘢上山噶 ？Country care 咯，乜嘢系 country care 啊？乜你唔知咩？呢个系帮助乡郊整理植物嘅活动，我哋使命必达，唔理都系天寒地地冻，乡郊地区建立互助社区系我哋初衷，就等我哋老友记嚟开始当头做先锋。乡郊地方缺乏商铺便利店，长者从市区买其实可以便利店。点做啊 ？Country Care 会喺周边放置留言板，唔管轻唔管重唔管米定产，长者居住乡村地区不再惨，所需物资可以写低。慢慢揀，我哋仲会叫中学生帮手将物资送到长者屋企门口。另外，我哋更会开始通讯群组，物资送到老友记就即刻收到。咁投我哋28号老友记 Country Care 一票，多谢大家。